车子这几天出了点小毛病，该做做保养啊。第一个毛病是，你看这个啊，看这个撑着吧，特别斜啊。上次有一次差点倒了，应该是这个螺丝需要紧一下了。还有一个就是我装的这个，这叫什么来？空气开关嘛，这空气开关坏了，看到吗？然后咱们要把这个给拆了，给弄一下，把电池拿下来。哎呀，还挺麻烦的，这里面有好几个螺丝要把它给卸掉的。然后就是这个挡风板，还有这个后视镜，要给它贴个膜。为什么要贴膜？因为最近老是下雨嘛，天一黑嘛，加上那个雨水就看不见了。赶紧弄一下，弄一下到晚高峰又要跑外卖了。看这里面的构造啊，这是啥？这应该是控制器吧？是吧？这里应该是烧掉了，兄弟们，是吧？原来是这么回事。你说这是什么原因搞的？这边就好好的，这红色是新买的，装上去。让我去试一下吧。可以了，兄弟们。先把这个镜子给贴上。哇，刚好。把这个也贴上。OK。这么简单吗，兄弟们？太简单了。我刚说简单了，这个压力太大了，把膜给吹跑了。哇，这搞的，这掉地上了，不知道有没有那种砂纸啊？我靠，有砂纸呀，兄弟们！哇，真的是10几块钱的一张膜就废了嘛。我冲了一下，应该是好了。OK， 应该是好。这几十块钱就没了，这钱花的太快了呀。OK， 兄弟们，镜子上的膜还没挤啊，哇，确实有效果啊，是吧，兄弟们？你看这个，能看出来吧？除了是没贴好，效果还是可以的，看一下啊。看见吗？你看这其他地方都是水，就这个贴过的地方它是没水的。要紧一下，紧一下的话，它就不会斜的那么厉害了。差不多。今天出来太晚了，兄弟们，7点半了。哇！刚才怎么自动拒单了？我没注意看到来单啊。这一单太烂了，要是走进去的小区6栋。光弄那个车子了，出来的太晚了，来的晚都没钱赚了。咱们中午3个小时就跑了25单，太少了。2单，1楼送1单，走进去的小区送1单。外卖到了，不客气。1单2单的送是很好玩的，就是赚不到钱。爬个6楼吧。好像这里有电梯的，有电梯还好。今天凉了，兄弟们，今天也就赚个100多块钱，单也不好，出来的也特别晚，只能等一会看一下能不能接到学校单了。接不到学校单的话，今天太晚了。如果能接到学校单的话，今天能跑个50来单吧，应该。来了，兄弟们，学校的单来了，来了5单，再来5单就好了，不要多。又来了，旭辉玉府，这又来一个走进去的小区，这路线还行。9单，兄弟们，已经取了3单了，这才是正常的送外卖的节奏嘛。
我送了一半，我发现我忘记录视频了呀。那咱们就录后面这几单好了。这里有4单，大铁牛81，这个，然后奶茶，泰比克 ，OK。还有一个大铁牛81，34。OK， 兄弟们，4单搞定。啊，完卖了。现在是6点45了，1个小时过去了。搞了10单，只能跑1号单才能赚到钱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期视频咱们就到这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